秦晨最近也加入了失联的行列，刚比赛没多久就开始陆续有选手被淘汰出局。除了失联内的猛兽，五国之间的内部矛盾也导致了不少选手被迫退赛。失联境内已经出现了不少选手互相残杀、争夺灵石的情况。仅仅3个时辰，大齐国就有30多位弟子被传送出来，还有不少来不及捏碎传送牌子的弟子，想来已经生死未卜。秦晨几招之内就轻易打败了邻国小哥，明明能好好说话，偏偏遇到秦晨还使诈。这位小哥毙命前告诉秦晨，每杀一位齐国选手，3殿下重重有赏。这话无形中刺激了秦晨，于是他也开始解决魏国选手。就在这时，幽千雪出现了。这位小姐姐实力并不逊色于秦晨，又因为血灵池中被秦晨偷窥，这不怀恨在心。小姐姐说了，要是秦晨敢对天发誓偷看的话，双眼立刻被乌鸦叼走。编剧大大真敢虐我男主，现场安排一只乌鸦。眼看着秦晨支支吾吾，幽千雪继续追杀秦晨，秦晨轻易的反弹了对方的天女散花，趁机溜走。武神主宰出场这么多小姐姐，大家最喜欢谁呢？ A 灵珊， B 子勋， C 萧雅， D 幽千雪。快在评论区留言吧，关注大风说，收获一大波儿。